主。吃香蕉喽！买什么？买香蕉？哎呀，你都知道我不喜欢吃香蕉的啦！你不信啊？不信我吃给你看。啊！那一点也不好吃啊！你看见没有？六哥，这是我的香蕉。你呢？啊！哎呦我的妈！No. 六哥，你怎么这么不小心，把人家大姐给撞了？三姐，你。我先走了。好、啊。我的衣服，你，我帮你缝好。不用了，你帮我缝好了，我就会感动，感动了就会喜欢上你。到时候你要我跟，我才不干了，你想得美。衣服烂了我自己买，买衣服上唯品会，一年四季都不贵。如果芝麻不合适，还能顺丰上门面对面会货。点击左下角的链接或者上唯品会收高能穿搭，还有新人福利哦，拿着。还不快点追！有人。小心肝，六八。啊！拿来吧你，小心肝。哎呦我的妈！今天是个好日子。